有请易烊千玺队长。就再决绝一点吧，再果断一点，就看谁之后能更适合我的战队一些，而不是说你厉害我就可能会放弃了。会怕队长会不会就像去年那样，他去年都给完毛巾了，然后把这帮给完毛巾的同一个风格的拿出来再搬。因为我是有一点看到一点东西，我还想再看点，能不能再来一点？您可以先暂停，先暂停，您先暂停，您可以先暂停。非常喜欢的红队长，我今天我就，你给到我东西，那我就给你过呗。咱今天就速战速决，啊，咱这儿人也不算特别多，啊，然后你让我看到我想要的点，你就直接过。毛巾，你要去拿毛巾，真的去拿毛巾了。千玺那儿毛巾感觉好像送得很快，但是确实也没什么毛病，因为确实跳的都不错。哇，都是全国冠军，好不好？表情就知道，他只要笑得多就可以。今年目标我是希望能多做几个能留得下来的作品吧。啊，当然拿冠军，如果顺便能拿也能拿。